欢迎大家今天，又每个礼拜五的晚上七点，来到我们哲学星期五台中哈。大家今天有人是第一次来到哲学星期五的吗？举个手让我知道哈。第一次来哲学星期五哦，手放下。大概有三分之一的朋友都是第一次来哈。那所以我稍微跟大家先介绍一下，我们哲学星期五是怎么来的。然后待会呢，会有一些特别的仪式，那这个也不能说是仪式啦，就是说我们哲舞的传统这样的，然后跟大家介绍一下。那其实哲学星期五它一开始呢，其实我们大概在四年前是先从台北开始了第一场的哲学星期五，每个礼拜五晚上就在台北有第一场的哲学星期五活动。可是一刚开始的时候其实没什么人，可能今天在场的大概只有坐第一排，可能还坐不满第一场的哲学星期五的时候。那其实我们办哲学星期五最主要的目的很简单，因为我们有一群人都是志工，那我们相信说在台湾现在这个社会里面，所有的事情它背后都有一个公共性的存在。那这个公共性的存在呢，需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什么？讨论。讨论是很重要的事情。大家都有看过电视上的政论节目，对不对？可是电视上政论节目的品质你满意吗？你可能就看到骂来骂去，觉得这种讨论的品质不够好，不够理想，所以我们就认为说，我们应该回到生活的现实当中，外面有人要进来，蛮棒的，来，前面第一排摇滚区的位置，来，不要客气，好，然后好，回到我们认为所有的事情呢都有共通性，所有的事情要讨论，好，那讨论要怎么讨论很重要，我们就要回到人跟人之间面对面的沟通，我们不是在网络上。在网络上你会讨论事情也会，可是你会后来讨论到最后变成用骂的方式。比如说我们讨论什么，讨论死刑的时候，你会讨论到支持的或反对的，然后讨论到最后就开始用骂的，对不对？可是我们面对面沟通的时候呢，这件事情会变得不一样，我们比较有办法心平气和来了解对方的彼此的想法。为什么？因为我看得到你的表情，我听得到你的声音的语调，所以我们比较有办法真正好好来讨论事情。那像我们就是基于这样的理念，我们希望说台湾的公民社会应该要更多的好的讨论，所以我们就透过像哲学星期五这样的一个模式，然后开启了说让这个我们说公民社会也好或市民社会也好，可以朝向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向去走，而不要做那种传统的政论节目式的这种讨论。那所以开始就是有这样子，然后一直到今年一月，我们在台中也开始了哲学星期五活动，一月到现在十月，已经十个月了。那我们开始就慢慢也希望说，在台中每个礼拜五的晚上七点，然后在好办这个地方，每一个礼拜我们都来讨论一些不一样的议题，比如说我们这个礼拜要讨论议题，要讨论有关于无国界医生，然后他们如何去对抗伊波拉病毒，大家都听过，就是从新闻上都大概有稍微做一些了解嘛。可是其实我们对于伊波拉几近于无知的地步，对不对？那无知就容易产生什么恐慌，但是我相信很多恐慌也是不必要的，因为我们对于很多事情的掌握，你如果越来越清楚，你就会减少不必要的恐慌，这样子。那所以我们今天会来讨论这个议题，可是哲学星期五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传统，刚讲还没讲。哲学星期五的重要的传统就是每个人都要表达自己的意见，所以我们有一个传统叫做自我介绍，每个人有十秒钟的自我介绍。第一次来吗？不要紧张哈，第一次来没关系啊，十秒钟的自我介绍，告诉大家你是谁，你来自于哪里，你为什么今天想要来听这个议题，简单就好，不用太长，十秒钟。我今天就尽快的让大家可以赶快把这个自我介绍完以后，然后待会我就会我们今天其实我们主持人是林静怡医师，他就会来跟主持这场的哲学星期五活动，然后来介绍我们另外一位刘医师，他是无国界医生的代表，也是无国界医生的成员，那来谈谈他准备一个很精彩的一个简报来跟大家介绍。那所以现在开始要自我介绍喽。好了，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忘记讲。自我介绍之前哲学星期五怎么维持的？刚刚有朋友私底下问我，那你们怎么维持？
好，对，我们都是志工，我们没有人有领钱，我们不领薪水的哈。那我们维持的方式很简单，就是我们都有一个每场活动，大家身上有100块的啊，有零钱的啊，都可以掏出来，都没完。你要掏1000块，我也不会反对。那今天比较特别哈，因为我们知道说，在这次的这个全球这个伊波拉这个全球性的议题里面，我们希望说。其实在台湾大部分的朋友同学们，你们大概都不认识无国界医生这个非政府组织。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今天的折舞，我们可以帮无国界医生做一点小小的募款。好，那所以大家如果说觉得说心有余力，就可以给予一些这个支持这样子。好，那所以这个是我今天要先特别讲的一个部分。那现在要真正开始进入自我介绍，大家很紧张，我一定会从哪里开始，对不对？啊，不要紧张哈。那我们是从这靠门这一边开始，好不好？最外面。没关系，也很简单。十秒钟的自我介绍哈，然后告诉我们，第一次来吗？啊，不是。哦，就是对啊，十秒钟介绍一下，跟大家介绍你是谁啊，来自哪里，在做什么啊，或者是为什么想。简单就好，不用太长，没有。大家好，我叫陈娇琪，那我来自台中，我现在在做是有关一些无创活动的推广的工作，然后活动策办这样子。那我今天为什么想来，就是我来想说，来看看今天无国界议题有这么多人为什么想来，我来了解一下，谢谢。所以你不是为了了解议题，是想要了解为什么他们想来？那你要不要来主持？你帮我主持好不好？大家好，我叫陈贤。然后，因为最近那个伊波拉病毒，全世界都很流行。然后刚好这个疫情我有兴趣，所以我就来了。好，谢谢。大家好，我叫侯玉琴。然后我现在就读中山医学院的医学系四年。医学系。对。然后因为我对国际医生就还蛮有兴趣，所以想要来认识一下。以后想要投入是不是？想问看需要什么条件才可以 ？OK 好，谢谢。医学系的同学。大家好，我名字叫肖优忠，然后我是中山医大三年级的学，医学系三年级的学生。然后会来是也是因为旁边这个侯玉琴学姐推荐我来，然后我就来过来听听，还是想说我看能不能多知道一点无国界医生跟伊波拉病毒的事情。好，谢谢。大家好，我是孙伟哲，我是来自台中，我是东海大学生命科学系的学生。那我下礼拜就是要跟就是一群就是系外的同就是朋友们开一个小讲座，是讨论伊波拉病毒。那我比较想知道是说第一线的人碰到伊波拉病毒是怎么样的情形去应对？第一线的人怎么去应对？对 ，OK。生命科学系都学什么？因为我的主修是生态跟演化，那我们都是最近在讨论就是病毒演化的过程。OK， 好。我叫阿贤，然后我是乌日人，那之前是念中兴大学，也是生命科学系，那目前是没有工作，那之后可能准备从事农业这样子。农业。对，然后今天晚上就没事，然后过来看看。今天我们好像很多相关科系，有医学系啊、生命科学系的同学都来到现场。不过好，我要讲一下，不要紧张，如果你不是相关科系也没关系。其实因为折舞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点，就是我们不要引经据典。有些很多东西很专业，可是专业的东西就是要让一般的人都可以知道，这个叫科普嘛，对不对？所以希望说大家如果待会如果有太专业的不懂的，没关系，等一下还是可以问我们现场的这个主持人或主讲人都可以问哈，不要害羞就不敢发问，觉得说太专业不懂。来，大家好，我是台中一中1年18班的。老师交流书演，不知道老师叫什么名字，不知道老师叫什么名字，这也蛮。就是他告诉我这个消息，然后我觉得就是除了读书之外，应该还要就是多了解一下。很好，高一而已嘛。对。那应该是最年轻的哦。大家好，我是轩宇，就是对这个伊波拉病毒还蛮想了解，为什么会扩散成这个样子。所以今天来了解一下，谢谢。大家好，我叫郑国亮，
我是中心大学的学生，那我是想要知道这伊波拉病毒是它的状况。中心大学念什么科系？生命科学系。也是生命科学吗？大家好，我是工程师，我来自工业区。台中工业区。台中工业区。那今天为什么会来？因为吴国界医生跟伊波拉。我知道啦，因为光看标题就很吸引。哦，标题很吸引，这样啊，直球对决这样。大家好，我是玉芳，我来自台中教育大学屈臣系三年级。然后因为什么系？屈臣系。区域与社会发展学系。哦，区域与社会发展。天生是社会教育。好。然后因为都不太了解，所以我来了。好，社会学的方面的。嗯，大家好，我叫卢双，我对这个议题也不太了解，所以我也是来关心一下。我是中山医学大学医学系四年级啊，那个我同学都一起来的，对啊，纠团的概念嘛，对啊。哦，对，吴伯杰医生蛮有兴趣的，对啊。想加入吗？如果有机会的话。有机会。大家好，我叫张仁成，然后。之前是念气管系的，然后现在在当兵，然后今天会来是因为就是对主题有兴趣，也平常也对环境议题很感兴趣。嗯哼，谢谢，很好。大家好，我叫于乐，我大学是主修法律，那我现在是老师，然后我是想要多认识这个议题，所以就来了。是教什么的老师？资源班。哦，资源班。对。大家好，我是谢诗任。然后我今天来的话，除了要想多了解伊波拉病毒目前的状况之外，再来就是想知道，就是像之前 SARS 期间的话，台湾的政府在处理这个区块的话是有非常大的争议。然后在经过这段时间之后，如果伊波拉病毒的疫情在台湾爆发之后，是不是无国界医师也会对台湾的那个给予支援这样子？想说之后不一定会台湾政府那个议题，想知道，谢谢。我们主讲人有听到这个问题，待会他也许可以回答你一点。对，大家好，我叫樊佳颖，我来自中山医学大学义务医院的院长。那今天因为林静医师也是我好朋友，然后我也是疾病管制局的专家委员，那也是我有很多研究发明跟专利，就是有关跟防疫有关，然后去年疾病管制局也委托我对全台湾的医疗防护器具做一个很深入的研究，那我可以把答案跟各位讲。我们各医学中心医院所购买的这种防护器具，包括医疗用的口罩，听好，大部分都是不合格的。但是这件事被盖下来了，所以我们你要知道丙辛混油胺好。OK， 政府永远不可以被相信。我今天看到一个新闻，说什么赖比瑞亚的医生罢工，是医疗人员罢工，是因为可能也跟这个防护的不知道是不是有关，医疗的劳动的条件之类的。对对，那有些细节这里不方便讲。好，我们改天再帮你开办一场让你爆料。大家好，我叫黄一婷，然后我虽然不是相关科系，但是就对生物还蛮有兴趣的。然后就是因为之前有看《不能说的秘密》，然后就想说，与其靠政府，不如自己了解更多这样。不然到最后，可能我们都不知道死多少人还在，就是没有疫情，就是报出去都没疫情。对啊，因为我们其实就是大部分台湾人都不靠政府嘛。对啊，因为你抗疫没有用，要那个抗疫才有用，就是抗那个抵抗那个疫苗那个。病毒那个疫那个才行，我们平常的抗疫去街上当报名，有时候不知道效果怎么样。来，没关系，等一下林医师再介绍。大家好，我是中山医学大学医学系二年级的李义庭。然后我今天当然也是因为就是对这个病毒不了解，然后还有想要关心，就是认识这个无国籍医生是什么样组织，所以来的。那我就顺便。好啊，你可以顺便，没有问题。对，就是我。就是工商服对，这个星期一是在我们学校，我已经结束了。那下礼拜一是在逢甲大学蔡廷贵教授的演讲，对对对，欢迎大家有兴趣。从中山医大宣传到逢甲，对对对对，就是由校帮忙宣传的。那就是一样是晚上七点，那蔡廷贵教授的演讲在逢甲大学，下星期一晚上。对，谢谢大家。好，我们也欢迎各位同学，你的社团如果要宣传的活动，可以来这里宣传一下。
家好，我是杨杰宇，来自中山医学大学医社系。医社系是全名是？全名是医学社会暨社会工作学系。OK。那就是也是会接触医疗相关的资讯，所以今天就是来接收一些资讯，然后跟大家讲一下。因为医疗是一个团队的概念，所以要放比如说社工的概念进去。对对对，就是多学习。大家好，我叫苏明，那我是台北人，移民到台中工作，那就是对这个议题有兴趣，所以就跑过来。台中好不好？不错啊。不错，那个你现在是户籍登记在台中吗？没有。没有，我所以记得要回台北投票。我知道。好，有歌来玩很好。我们现在有台中市长给问的，欢迎来问一下市长对于，有健康的议题是什么？你也可以问一下。大家好，我叫徐浩文，我从台北来的。哦，我是中山医学，不是中山医学大学医学系一年级。啊，就是从国中知道无国界医生之后，一直对这很有兴趣。所以这是你想要念医学系的一个目的吗？就是很想要可以做一点事情。这是附加的。附加，那主要是什么？就是想帮助人。啊，帮助人。对。所以就今天我是想要多了解一下无国界医生，然后也想知道如果成为无国界医生需要什么样的条件。你好。大家好，我是谢成泰，那我是暨医法律大三。那我这次想要了解就是无国界医生他们在前线面临的问题，对吧？我对那个罢工问题也蛮有。大家好，我们是那个台中教育大学的，然后因为台湾史，台湾史老师又推荐你们来吧，哈，很好很好，要听老师的话。大家好，然后我跟阿亚也是台湾史，台中教育大学，什么系？台语系。很好，很好。台中教育大学。是台湾史老师推荐的。啊，也是啊。好，那我帮你讲嘛，你要继续讲我刚刚没有讲的东西。我要讲什么？为什么要来啊？我说老师一直吹报告。所以你是为了吹报告来，对不对？不是真心想来的。有真心的，我还没回家，现在还没来。好。台中教育大学，好好，那个我知道，然后先讲一下我刚刚没讲过的。我是对这议题还蛮有兴趣的，就想要了解一下伊普拉病毒是什么。嗯，好。教育大学。这样子也有，没办法。我要感谢一下，等一下告诉我台湾史的老师是谁，我们要颁感谢状。对这个病毒还。为了什么？想要了解非洲的疫情，对不对？好。我是台中商大学的。好。好。我就对这个疫情有兴趣，因为上面就说七天的预防针已经死了很多人。嗯。好。快要组成一支棒球队了。台中教育大学。哦，快了快了，真的是一支棒球队。因为就是平常也很少看媒体什么的，所以说借着机会就多了解一些事情。OK， 其实媒体也没有办法传达很充分的讯息，有时候，所以参加者我会得到一些更充分的讯息。不要笑，我知道你是台中教育大学，是吗？哦，真的是很好。因为之前就有听过无国界医生的事情，所以。想要更加了解。之前是怎么样听到他们的故事的，还是怎么样的印象？上课的时候。上课的时候。有听到。Okay, 是老师介绍的吗？对。好，不会是台湾史老师吧？啊、不是他。大家好，我叫林志颖，我也是台中教育大学。对。然后我是基隆的，然后就是因为在电视上看到都。小小片报道，所以我想要来了解一下。好。然后我也是。好
真的不简单，很难啊。因为不了解，所以才要来。好，大家好，我是位于台东教育大学，然后来自桃园。桃园，嗯。然后就想要了解伊波兰和国界。好。大家好，我是李若锦，我也是台东教育大学。没办法，一个班呢，哦。就是因为在电视上有看到，然后就是也不太了解。好。嗯，就想问。电视上有看到，是看到什么样的？就是他们有伊波拉病毒嘛，嗯，就是会害怕是不是还是怎么样？然后就是真的没有下午，对不对？电视没有说的不够充分。好，那个等一下，我先台中教育大学的同学，你们来，老师是有加分吗？还是怎么样？哦，自愿来的哈，啊，自愿来就好。我们没有动员哦，哈，我要先澄清一下。大家好，我叫刘耀宽，我是台中人。然后我毕业科系是食科系，但是因为有食科系全名食品科学，食品科学。哎，然后就是因为之前上课也有学过一些微生物跟一些免疫的东西，然后所以想来听看看。而且现在其实新闻报道的东西都其实很有限，就只报一点点，然后就带过。现在几乎都是在炒政治的东西啊，所以我想要来这边听看就是更详细的内容。嗯，谢谢。好。大家好，我叫黄嘉文，那我本身是嘉义科的医师，那以前参加过海外的义诊啊，哈，那不过因为是毕竟不是什么战乱的地方哈，所以其实有时候看到说这个无国界医师他们跑的这种一些战争啊、赤贫的地方哈，其实同样是义诊，但是这个哈等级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哈。那像因为过去其实也曾经有我那个一起实习的同学哈，有去当过无国界医师啊，那我忘记他什么名字。欸，那不过我就说其实也觉得说对这样子的哈那位同学是蛮钦佩的。那今天有这个机会哈，想来看看说到底哈，因为说我们这个在台湾这个医疗设备还不错的地方，我们很难想象说在一个物资很缺乏又很战乱的地方，这样子的地方到底医疗要怎么做，所以今天来听听看。谢谢。好，谢谢。其实我以前常跟朋友开玩笑说，我们台湾其实很多人去海外当志工，比如医生的海外医者，我说我们其实是我们不是无国界医生，我们是无国籍医师，因为也没有人承认台湾嘛，所以就无国籍。对，没错。大家好，我是于希，然后上班，然后今天主要针对伊波拉病毒，然后我必须坦诚一下，我之前没有听过无国界医生这个词，所以大家会稍微帮我介绍一下这个到底是什么。好，非常好。所以想要了解这个组织的运作。嗯，大家好，我是东海法律的医生，然后我今天会来主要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就是我小时候有经历过 SARS 的阶段，然后小时候经历过 SARS， 小时候，然后刚好我在隔壁吃饭的时候又看到媒体用大画面的方式来报道伊波拉病毒，就是不知道什么，就我觉得自己实际来这边听专业的是重要。然后第二点是，其实我今天是来修改这边的海报，所以就修改海报。对，所以借我一点点时间宣传。哦，好好好，没问题，没问题，让你修。明天你的海报在哪里啊？在门口是。好好，就是明天这边下午2点到6点半有台中青年议会的活动，然后明天我们主要是邀请到民传大学教授跟曹屯精神科医师来一起讨论说平常防灾措施还有灾后要怎么心理重建这两点，然后还会邀请到林佳龙来跟我们对谈。然后再帮另外一边宣传是下个礼拜四民主小草有关于开票的监票委员的专门训练，然后反正详情就是你们上网查民主小草跟台湾青年议会就 OK。好，就是搜寻民主小草跟台湾青年议会，台中青年议会就可以找到他们的活动。你是替代役，那我就是来自。好，很好。他叫吴国立，台中的，然后我做某个国际医生，在做什么事情有兴趣？很好。大家好，那我。来高雄，那因为我本来是生科系毕业，然后生科系毕业，生命科学，对，一样生命科学，对。对，那我就是有了解一些就是免疫系统相关的东西，然后想来这边听听看伊波拉病毒就是有什么就是比较新的一些东西。新的发现吗？还是不一样的地方 ？OK， 好。
大家好，我是林明慈，来自台中科技大学，然后资讯管理系。对，然后因为最近看到很多新闻，就都在讲伊托拉，所以就想来了解看看。好。大家好，我是市立大理高中高三的学生，然后我是社会组，所以我的公民跟地理课本上就常提到我国界的饮食。然后，加上我今天补习临时取消，所以可以。OK， 很好。大家好，我是周文琪。然后那个今天就是对无国界医生跟伊波拉病毒都不是很了解，所以，然后那个明天的青年议会，我觉得我已经报名，然后是我朋友拉我报名。所以有人会来，不要担心。大家好，我是杨木杨，我是前天在网络上看到了这个整个七千五的活动。第一次来了。第一次来，然后我就看到活动介绍，知道无国界医生，然后我对这个组织为什么愿意从事这样的行动很好奇，因为他们有很多做他们的支持，然后我想说现在有病，像有怪病。大家好，我是高二陈。这伊波拉我之前在好几个月前就已经知道，可是然后好几个月，好像大概两三个月前，台湾的那个媒体啊什么都找到相关资讯，然后我自己去找外国网站资料有没有限，然后所以我就今天就过来了。我们志工，谁开始？我相信有人可能听无。有人听不懂台语的吗？好，手请放下。安尼叫台语的，赶快。有没有台语系的同学要帮忙翻译一下？我叫廖家水，我是替咱礼拜五的廖廖志刚。廖家瑞。我们哲学系摄影系。来真济，迄个教育大学，迄个台语，恁台语文校嘛吼，台语的学生。你说台语文学还是台语系？台湾语文学系，台湾语文学。我当然是讲，我加讲着一丝仔几秒钟。我昨昏有写看一个人写台语文，我相信台语文一般来讲，有诶话是用台语来写。但是真侪人应该是看无。我是我诶感我诶经验啦。你啊日常生活，你啊定讲台语，甲你诶长辈，甲你诶，也是讲。你会甲你朋友，你有咧讲诶时阵，台语其实无遐困难，吼、哦！你若知影诶人应该知，你也讲，基本你也讲，你就是也写，吼、哦！我为虾米我有即足奇怪现象，就是讲每一摆，听咧礼拜五，唔拄到我拢用台语讲，我因为我真坚持，吼、哦！以上我希望大家对语言即个物件，大家用一个尤其你诶母语。多多学习。很好，请大家多学学你们母语哦。来，还有这边都有介绍过，我们到里面有朋友来，第一次来吗？我们这个星期有一个传统，就要自我介绍，有十秒钟，你可以告诉大家你是谁，来自哪里，然后你今天为什么想要来这个活动。不用客气，没关系，简单讲，十秒钟很短。都可以，对。户籍在台中，然后也是在这附近，因为很喜欢老市区。嗯。然后很高兴今天来参加这个活动，谢谢大家，谢谢。户籍在台中，有听过市长给问吗？对啊，可以网络上可以问一下问题。大家好，我叫陈小芳，之前有来过，就是在门口而已，今天第一次进来。对，总算鼓起勇气踏进来了，以后要常来这样。好，谢谢大家。好，我是志宪，然后今天未来是因为对这方面的知识比较缺乏，然后来长知识的这样。长知识的嘛，好，谢谢。大家好，我是那个好班第三届的十一电脑，我叫彦鼎，然后我也是中兴大学的学生，这样。什么系？森林系。好像没有像他们想管的，对吧？不过也蛮有兴趣的。谢谢大家。哎，他们说话。大家好，我是佩奇，我是这个好办这个空间的负责人。那欢迎大家来到好办。那
那这地方是平常的晚上或是周末会比较多活动，像这样的讲座或我们自己办的活动。那白天的时候它是一个共同工作空间，就是你们看到这个地方它其实会摆了一组拼图桌，就是现在市上的桌子拼起来会是一个台中的样子，那大家可以这边工作，那可能会有社会组或是创业家在这边一起共同工作，所以大家也可以白天来好办看看。那每周一都是免费的办公日，就可以一起来这边工作或是看书或是一起吃午餐，让大家可以带来这边看看好办。好，谢谢。大家好，我是苏菲，台中的动保志工。我今年年初就从无国界医生听到伊波拉的这个事情，当时他们就非常忧心的预言这个即将会有大爆发的事情，果真预言就成真了。那这个是一个我认为说，因为它爆发的地方在西非，所以台湾的人可能会觉得太无感。然后现在因为报章的很多报道，我们拿它来跟 SARS 来做比较。事实上，这两个病毒似乎是它的发病后的致死率是完全不一样的。伊波拉目前的致死率听说是超过 50%， 70%，OK， 那更可怕了。那今天是特别来帮无国界医生加油打气，希望大家能够把正式的医疗知识带回去，那请大家多多支持这个防疫机构，谢谢。所以刚刚 Sophie 讲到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说我们其实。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啊、不管在台湾，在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其实是无偿的去奉献，就是很无私的、啊，不要说 无私的去奉献自己的能力，然后去对抗一些事情，不管是像这样的一个疾病，或者是一些不公益的事情。那我觉得像这样的组织或团体或个人，应该要多一点，让他们多一点给予他们支持。好，大家好，我是于晨，然后。今天从主题主讲到主持人都很有兴趣。对主持人有兴趣是什么意思？各位好，我是泽武的职工，我是淑慧，然后今天刚从台北回来，看了今年的那个纪录片影展，然后纪录片影展帮他们打一下广告，虽然说可能很多朋友。这两天如果有机会上台北的话，拨点时间再去，然后跑一下那个片子，纪录片的哦，谢谢。淑慧她也是纪录片工作者，然后她也是我们泽武的录影的志工。我们还有朋友，有同学没有介绍到，来那个拿口罩不要跑掉，戴口罩的。大家好，我是嘉佑。我是病人，所以我今天来看医生。嘉佑其实平常是在我这个位置拿麦克风，他平常是开场的，不是我。大家好，我是周武，是工人去年。都讲过好。OK， 好，那还有一个刚刚好自投罗网来临时。大家好，我是信荣，那个。我出生在台中，生长在台中，然后从我1996年上大学以后，因为求学跟工作的关系，我先后在台北、新竹、台南、高雄跟屏东都住过。对，今年以来我就是广泛的在参与跟关注各个领域的公共议题，那目前是泽武志工，谢谢。其实信荣是我们泽武志工，然后其实他那个318运动期间，他其实去那个立法院议场里面，因为他也是医生嘛，所以担任那个医疗组的工作。好，那我们今天自我介绍先到这边哈，那是不是就先正式请我们今天主持人林静怡医师，还有来介绍刘医师哈，然后可能要介绍Laura， do you want to introduce yourself? Yeah, I think你们好，不好意思，我的国语不太好，我是无国界医生香港的办公室的同事，我叫 Laura， 或者俊晴也可以。希望今天晚上可以 support 我的同学Charles。OK， 那我们就把主持棒交给你。我要做好，对。提醒我，我要自我介绍。我是杨宗理，那我是哲学星期五在台中的策划人。那我希望说大家每个礼拜五，然后大家可以选择你喜欢、有兴趣的议题，
然后就踊跃来参与我们折舞的这个活动。然后等一下哈，最重要就是等一下，待会讲完的时候，第三个部分会有个 Q&A 的时间，大家要多提出问题讨论，好不好？然后不要每次讲完然后都很害羞，因为其实你看自我介绍完，大家都应该要彼此知道谁是谁，尤其我们今天现场有一整班的这个台中教育大学，那个介绍老师给我认识一下，然后叫他加分，好不好？好，然后呢，所以大家一定要多提一点问题，因为其实你今天是带着很多好奇跟问题而来，那你就不要空手而回，好，就这样。